扎米识途的小可爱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 Yupi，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看看我身后世界最高建筑哈利法塔。先下来大家就已经知道了，我现在是在迪拜。这2天呢，我在迪拜已经吃喝玩乐过了造价3亿的迪拜之框也是带大伙儿见过了外面贴的全是金箔镀金的。哦哟，大城市哎，大城市哎！迪拜真的是灯红酒绿的、金碧辉煌的哈利法塔，不知道站在顶上看这个世界是什么样的。但是呢，上述这些呢，都并不是此行的重点众所可能不周知但是钓鱼佬一定知道钓鱼界呢有一种非常危险的鱼种剑鱼，那好家伙，一上来直接能把你船给你扎个洞。所以此行的目的呢，我就是准备在迪拜来钓剑鱼。那能不能钓到？跟着我去看一下吧。好了，准备就绪现在咱们就要上船了同学们，我也是鸟枪换炮了，好不好？你看鬼头刀，那么大的鬼头刀，思想一艘独船，好不好？这必须要上鱼的节奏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Pramod. Yeah, nice to meet you. 嗨，不愧是迪拜这边，你看他们的船相当的大气，准备出发了这个感觉像是来度假的，不像是来钓鱼的呀。今天咱们出发到的钓点呢，大约是20到30分钟不瞒你说，昨天其实我已经来过了，给大家放送一下昨天的经典画面，好不好？上船 ，Go！ 这是要上几百斤鱼的节奏吗？肯定是不会空军的。这么多的，我要上鱼了，但是我怎么了？掉了！哎，经验不足必须要一直收线，但是我的力量没那么大。你只要这么一摆头它就会拖那个钩，肯定是不会空军的。哎，小鱼，不屑过了2个多小时了，钓了5个小时，啥都没有，5000块钱打水漂了。肯定是不会空军的。好了，悲惨的画面你们也看了咱废话不多说，今天继续。咱今天用到的呢，还是像这种鱿鱼一样的饵特别大一个。It's now the season of marlin. Yeah, marlin and shrimp. Okay. 钓马林独有的翅膀。这个伸出去的竿的作用呢，是为了扩宽鱼竿的宽度防止饵呢在我们后面发动机产生的这个白水里边，提高中鱼的一个几率其实钓马林是有点无聊的因为你必须使用拖钓这种方式，就船一直在动，一直拖5个小时。好在是迪拜这边的油比较便宜前面有一个鸟群，上面有吞拿鱼在跳哇，飞起来了！今天不一样直接让我上肚底，这是要上鱼的节奏吗，同学们勾到一个什么队？勾到一个海蛇，我感觉他老怕了。我都快睡着了，每天花5000块钱船上睡一觉，好吧？好的很，太阳又要落山了，啥也不说了我觉得我就是个冤大头，好吗？我有一种感觉，明天早上会上鱼。好，如果你们还想我最后再奋战一天明天别忘了点赞关注，给我回消息。明天早上继续来钓。回来了，繁华的夜生活又开始了，又是空军的一天，好吧，事已至此，咱们又吃饭吧。哇，上来各种跑车，
像不像来到了那种 GTA 那个世界里边一样，全是豪车？唉，先吃饭吧，先吃饭。太难钓了，钓得我信心全无。这盘里的海鲜比我搞到的海鲜也多。现在时间早上的5点钟哈，我又到码头来了啊！同学们接着出发，接着干。今天明显杆子多很多，最后的机会了。好了，同学们直接上船。都这一阵仗了，我不信我钓不到哦，必须上鱼今天。好了，朋友们哈，现在呢，咱们已经到了这个钓点了哈，开了1个多小时啊，今天必上鱼的节奏哈。我们先钓小鱼的话，用这种活饵来钓啊。来吧，朋友们，试一试。我天，直接下竿，直接来鱼啊！我来了！龟头刀！哇，太帅了！我天！哇，这才是鱼，这才是钓鱼的点儿，朋友们！太漂亮了！哇哦！我天！直接进仓！终于！哇，这个力，这个脚力真的太帅了！哇，来了！Yes， 哟！哇，帅呆了！哇哦，我钓起来了，帅不帅？哦，酷，太帅了！3分钟，朋友们，3分钟。摄影老哥觉得鱼太多了，他已经开始上竿了。来吧，什么感觉啊？全是鱼在上面。哇，中鱼！哇！绝了！鱼就在海面上跳啊，朋友们啊！哇，太爽了，这个力！哇！哇，太帅了！龟头刀又来了。上！呀！太帅了！5分钟5条，5分钟5条，不开玩笑，好不好？都知道这儿的鱼多啊，船全来了。直接给我钓个个儿！哇，田老爷，这么狠的吗你？嗷嗷上，这个鬼头刀。这条真的是顽固分子，他们这边叫鬼头刀，叫麦麦啊。这个词来自于夏威夷语啊，意思就是壮硕的意思。西班牙也叫它黄金鱼。好了，现在只是小试牛刀，好不好？这只是今天的一个插曲，我们最主要的还是钓马林啊。现在咱们就出发，直接拉马林去。杆子已经放下来了，我们现在这个海域啥都没有，跟昨天完全不一样啊。
现在一切准备就绪啊，咱们就只有等着了。能不能上鱼，真的天知道，好吧？我们的船现在就在这种大船边上一直绕啊，那种大鱼都在这种船边上。准点播报，1个小时过去了，没有上鱼的迹象啊。哇，海豚！啾！哇，就在你面前动了！哇哦，哇哦！准点播报，2个小时过去了，我的船队友已经休息了，太难了，朋友们，我已经放弃抵抗了，怎么都没有鱼，怎么都没有鱼啊！看看今天咱们的收获，再来一个，6条鬼头刀，今天钓了。就问你们，这叫不叫空军啊？不叫吧。同学们，我跟这个马林的这个梁子是结下了哈，好吧，你们多点赞，明年我再战哈，马林我一定要给拉起来哦。现在废话不多说，去把鬼头刀整来吃了。他们跟我说那个鱼很好吃哦，看一下好不好吃？哇，那么大一盘。用了2种做法，一种是烤的，一种是炸的。朋友们来尝尝吧啊！15000的一条鱼啊！一口咬下去，那个鱼的那个汁水，真的你是能感觉到那个汁水从它的肉里挤压出来那种感觉。吃上去的话，就是有点像那种牛肉，特别嫩的牛肉，吃上去你的舌头一挤压，那个鱼的汁水就迸发出来了。好吃。再尝一下这个炸的，炸的这个口感更嫩，比那个烤的，但都特别的多汁，就吃进去就一嘴都是那个鱼的汁水。更多有趣海外视频，记得关注品，每周6更新，别忘了转评赞3连哦。